好，再往看一下，看一下张凯毅的部分他怎么修。他刚刚给的建议，把这里拿掉，那我看一下张凯毅怎么样让他变正。不用不用，你就从他底部去修。就是如果你把你要正的东西都解出来的话，那就不能用统证法，你要举出另一种证法，就是证明它永远都对。但是这不是，就是你先写一个出来就好了，你不是证明出小四等于小五，对不对？那你垂线下来，你不能同时做两条线垂线。 所以你要把做这个，说这个是谁？要把做这个，说这个是谁？开始证明，他每次都放完之后都不管了。啊！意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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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意向
可以怎么不好？然后肥电脑是什么？好衰重，好拉呀，好衰重。然后对角 A， 然后我想要把它叫做随便，反正角 A 加这个加这个，这啊、我把它比拟好。你搞啊，我哪有？每个焦点都有它名称。三角形 A B C， 哦，欢迎你。A B B 是角 A 加角 E 加角 C， 然后三角形 A 除 E 的内角和是等于180。等于角一加角二加上，然后你加角一等于角二，让我们消掉了这块一体，然后直接这个等于这个，然后角一跟角二角一跟角一角角一等于角二，然后两条直线嘛，从垂直一条直线就证明完毕，对不对？在做从头总结，从大为总结，从他错的到你对的。就是垂线一次只能做一条直线下来，所以你不可以说，你不可以讲同时做这个垂直又这个垂直，就是你根本就没有办法做到。所以你只要做一条，你只要确定一条直线垂直，然后再证明你对。有不同意见吗？OK， 掌声鼓励。